起想想，天鹅戴帽覆绿水，横掌拨清波。起想想，天鹅戴帽覆绿水，横掌拨清波。边唱边跳学古诗，学习效果会更好。大家好，我是黄老师，今天我要带大家跳一跳唐代诗人骆宾王的《咏鹅》。鹅鹅鹅，曲项向天歌。池塘里有一群大白鹅，它们正伸着弯曲的脖子对着天空歌唱呢。白毛浮绿水，雪白的羽毛漂浮在碧绿的水面上。红掌拨清波，红红的脚掌像船桨一样划着轻轻的水波。你学会了吗？小朋友们，让我们一起叫上你们的爸爸妈妈和小伙伴们，边唱边跳学古诗吧。曲项向天歌，白毛浮绿水，横掌拨清波。曲项向天歌，白毛浮绿水，横掌拨清波。